移动工具就是在工具栏的这里。那么移动工具呢，有它的快捷键，快捷键是 V， 我们可以直接按下键盘上的 V 键。如果你的输入法是中文状态呢，可能会没有响应。那我们的输入法呢，应该切换到英文状态。这个时候啊，可以按下 V 键来直接切换到移动工具。移动工具它的作用啊，就是负责移动啊，这等于没说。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前面讲过图层的概念。那么讲移动工具的时候，是和图层有很大关联的。我们呢，先学习利用移动工具把多个文件的图层拽到一个文件里来。现在我的文档是以这样的形式排列的，那我们平常可能见到的是这样，把它合并到此处啊，这样一个文档一个标签一个标签的在这里。我们可以看到每一个文件啊，每一个文件里面都有两个图层啊，一个是豆包这个图层啊，再一个呢是它这个灰底这个图层啊，每个文件都有。我们可以先把这5个文件的豆包呢整合到一个文件上，全都拽到一起，再来详细的介绍移动工具。比如现在这个文件5，我选择5这个图层，也就是豆包这个图层，然后用鼠标拖拽它，把它拽到文件1的标签上。这个时候啊，我没有松手的时候啊，文件1这个标签被激活了。激活之后，把这个5拽过来，松手，那么文件5的豆包就被拽到文件1里面来了。拽完之后，文件5里面还有没有呢？我们来看一下，还有，这就说明啊，这个动作呢是把一个图层复制到另外一个文件上。同样，我们也可以用这个方法呢来拽文件3，把3这个豆包呢也拽过来啊，还有文件2、文件4啊，也拽到文件1来。那拽过来之后，我们发现它的位置是鼠标拽到哪儿，它就放到哪儿。那如果我们想把5个豆包放在它的原来的原位上，这样该怎么办呢？拖动它到01，在松手的同时啊，先按住 Shift 键。这个时候我们按住 Shift 键不松，然后呢再松鼠标。文件5的豆包被拽到文件1的同时呢，还在文件5的原来的位置上。我们看一下文件5，它在这个位置，那文件1呢还是在原来的位置。但是呢，做到这一点必须要有一个前提呢，就是两个文件呢要一般的大小，这是它的一个前提。同样，其他的文件呢也可以通过这个方法来完成这个拖拽。这样呢，5个文件的5个豆包就会在原来的位置上合并到一个文件里来了。移动工具就可以对当前图层的对象进行移动。比如说我们现在当前选择的是图层4，那么我们可以对图层4的对象进行移动的操作，就像这样。那我们换一个图层，比如说图层2，这个时候呢再来移动的话呢，就是移动的图层2啊，这个很简单也很好理解。那当我们点选自动选择这个复选框，把它勾选上，这样可以自动来选择我们要移动的对象图层啊，它是自动选的，不用我们每次都要先选图层了。在一些必要的情况下，我们可以来使用自动选择，这个呀要看情况而定。在这里啊，值得一提的是，我们在临时需要自动选择的时候呢，可以按住 Ctrl 键。比如现在自动选择是取消状态，那么我们只要按住 Ctrl 键来点击画面上的对象，这个时候呢，这里图层2就被选择了。我们点击下面这个图层1、图层3、图层5啊，这个时候我是按着 Ctrl 键的，也就是说在移动工具状态下，按照 Ctrl 键就可以方便的切换到自动选择这个状态。那么松开 Ctrl 键呢，就会变成了原来的普通状态。这个时候我们再点别的啊，它都是针对图层5了，不会再自动切换了啊。按下 Ctrl 键可以变成自动选择，我们可以把知识扩展一下。当我们按住 Alt 键的时候，我们任意的拖动一下，对象被复制了一份啊。原来 Alt 呀在这里是起的快速复制的功能。
我相信有的学员现在已经开始动手试了，那就是按照 Shift 键，大家肯定也想到了，那按住 Shift 键会有什么样的作用呢？那此时的移动，它就只能沿着水平或者垂直或者呢45度角进行移动。那在这里呢，教给了大家一些组合快捷键来移动的方法。那说到快捷键，我们还有必要知道啊，控制图像图层的移动，我们还可以通过4个方向键来调节，就是我们键盘上的上下左右方向键，左边左箭头，右边右箭头。那这个功能啊，我们可以把它叫做微调啊，键盘微调。但是我们也可以发现，它呀，实在是太微了，移动的太慢了。有没有方法把它移动的更快一些呢？在按住 Shift 键的同时，再来进行键盘微调，大家会发现这样移动比刚才要快多了。那 Shift 呢，又是起到了一个扩大键盘增量的作用。那我们在移动的同时，也可以来结合 Alt 键，比如我现在按住 Alt 键，再来用键盘向上的这个箭头啊往上走，有什么变化呢？可能太细微了，大家看不清楚。但是我们可以看这里，在图层列表上，图层1的上方呢出现了一个图层1的副本。我们刚才讲过了啊，按照 Alt 键移动是复制，那么按照 Alt 键用键盘来移动的时候，也可以来实现复制。下一个选项叫做显示变换控件。选中这个复选框之后，我们会发现当前图层4它的这个图层对象上出现了一个变换控件有个方框，然后上面有8个空点。那它们是做什么用的呢？我们可以通过空点把鼠标放在空点上，或者是控制线上都可以来进行对象的变换，比如说把它抻大或者旋转当鼠标放在这个空点之外，变成个弯曲箭头的时候，它就可以来进行图像的旋转，便于我们对图像进行变换的操作。那如果我们右击呢，这里还有一些变换的形式供我们选择。在这里呢，我们先不讲，后面我们会讲到编辑，在编辑变换功能的时候，再来详细介绍如何来进行更多的变换操作。在这里我们先大概了解一下就可以了。